很多人都说中国的基建天下第一，美国的基建不行了。但是这一次美加墨世界杯让我们见识到了美国人的基建能力。就中国6万人以上的体育馆，我们有多少个？我们14亿人口，全国倾国之力35个。但是美国6万人以上的体育馆，它有150座，全球最大的足球场都在美国。还有什么？之前拉斯维加斯搞了一个世界知名的奇观，什么东西？小巨蛋，造了一个球，那个球呢是 LED 屏幕的。这种球中国有没有？中国想都不敢想，我们连类似的项目都没有。所以不是说美国没有基建，是美国没有低端基建。因为美国跟中国呢有一个本质的不同。就我们看美国的这个国家它人口是怎么分布的？它是这样的，一个一个小点点，它人口是很稀疏的。那么中国的人口是怎么分布的？中国呢是很大很大的密集型的大城市，一个城市有1000万人，甚至有2000万人。那么在美国呢，如果它是这种人口分散的话，它没有办法造高铁，因为我可能到火车站就得开60公里，但直接开车去也就200公里。我在这里火车站60公里，那里火车站60公里，我搞不了。人口太分散了，它不适合做高铁。高铁适合的什么呢？是点对点。比如说上海到北京，人口密集型的点状城市才适合造高铁。美国是根本就不需要高铁，甚至连铁路都快淘汰了。地铁也很少，因为地铁不方便。就我地铁出来，抬眼望去都是2层楼的小房子，我还要走个5公里才到家。它太分散了，它地铁不可能在家门口。所以美国人去哪里都是开车，最终统治交通的是汽车。就你不能说因为美国没有高铁，所以它的基建比中国差，这个说法是不成立的。因为2个国家他们的框架模式根本不同，人家是分散居住，中国是集中居住。关于中国的基建狂魔，各位网友呢还是得辩证的来看，我们是很强，不代表别人很弱。而且中国基建前面的10年、20年是我们的骄傲，但是后面的20年可能是我们的噩梦。就中国的基建呢是严格的分成东和西，就目前是西部地区基建过剩，尤其是贵州，但是东部地区的基建是严重不足的。就我们现在在西部地区造了很多高铁，造了很多高速，造了很多大桥，贵州的跨山大桥占全世界1/3。那么这些基建呢，都是预期中国将来会有20亿人口，但是我们实际的出生率是多少？再过50年可能只剩8亿人，20亿跟8亿差太多了。就目前西部地区大多数城市呢，对未来的判断一塌糊涂的。很多新区它本来就是山区，本来也没什么人，也没有什么经济，但修桥修路呢，高铁隧道已经到了天文数字了，只能天天亏钱，因为养护是永远要的。那么东部的基建怎么样？多还是少？多，但还是不够用。举个例子目前全中国最缺的铁路是哪一条？我们看一下北京、上海，这里呢是广深，中国最有名、最赚钱、最核心的京沪高铁，中国的南北大动脉京广线。那么现在中国缺哪根线？想都不用想的嘛，缺这根嘛。上海到广州迄今为止没有高铁，上海到广州怎么走？到武汉到郑州，这里转个弯再上来。就这条呢叫做沪深高铁，说了无数次，一直没有造，连立项都没有。沪深线这一定是全中国第2赚钱的铁路，就是没造。还有苏州，全国第7大城市，苏州没有机场，说是没有空域，但是它再拥挤，能够有珠三角拥挤吗？苏州完全可以搞个机场出来。江浙地区的话呢，其实很需要很多新的基建、新的铁路，包括从南京到杭州，包括这个很多长三角的支线铁路都缺的。如果我们不在西部地区投那么多钱，把这个钱放在东部的话，它的投资回报率会高很多。所以呢，欧老师说一个观点我认为中国的内需还有非常大的空间，中国基建有大量的发展余地。